大家好，我是多伦多资深的地产经纪 Vivian。今天呢，带大家来到 Middletown 森林山，看一个叫价275万的复式大平层。它是双电梯入户，整栋只有17户，双车位，双 locker。好，我们跟着一起，大家从 Google 地图上先来看一下这一栋这个大平层的位置。那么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房子呢，在 Spadina Road 和 St. Clair Avenue West 交叉的地方。它旁边呢就是非常非常著名的卡萨罗马城堡，旁边还有一个叫做 Sir Winston Churchill Park 这样一个公园哈，它这个房间里面可以俯瞰到公园景色。好，我们先从一进门的1楼生活区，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好，这个是一进门我们可以看到它有非常漂亮的旋转楼梯，然后呢有非常漂亮的一盏这样的垂下来的非常漂亮的水晶灯，旁边是一个参天的我们说发财树哈，那么这个意味着这个房间阳光日照是非常充足的。这个树呢，我们问了一下经纪，是99年就开始放在这儿，然后慢慢长那么高的。他说这个房间可以想见有阳光的时候阳光是非常充足的。好，这个是一进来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这个窗户的景观是非常漂亮的。好，先走到这个房间的右边，右边呢布置了这样一个起居阅读的一个空间，一个客厅这样一个空间。我们可以看到主人是非常热爱阅读的那么整个色调我们可以看到它都是原木色的，这个书架沙发和这个白色的这个柜子都是非常非常协调，显得非常的有书卷气。那么这里我们可以从窗子边看出去没有任何的遮挡这样 Middletown 的这个大平层的视野是非常漂亮的。这边呢它放了一个餐桌，我们可以看到可以在这里吃饭。好，这一间房间我们再走进来做了一个起居室。好，我们可以看到可以放置一些你想保存的碟片奖章等等。那么同样这个窗户，这2面的大窗户让这一整个房间出太阳的时候就是充满阳光，光线非常非常好，视野也没有遮挡，可以看到一眼能看到远处的风景。好，这里作为一间起居室，从起居室出来呢，这布置成了一个早餐区漂亮的水晶灯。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是厨房，厨房的电器配得非常齐全，一应俱全。好，我们也可以看到它的这个台面石材也是非常漂亮的，黑白色的配色很经典和橱柜相得益彰。好，这边过来呢做了一个洗衣房。好，这边做了一个食品的储置架放置架。打开来我们可以看到设备间，可以作为设备检修的一个入口。好，这边呢是非常非常方便，是入户的倒垃圾的口。好，所以就不像一般的其他的新建公寓要出去在走廊上，那么这个在家里面就可以轻松的把垃圾处理掉。好，跟着我们漂亮的原木的旋转楼梯，我们一起来看一下2楼的卧室区。这里可以看到这棵植物长得真的非常的茂盛好，墙上的画也彰显了我们这个屋主的好品味。同样的，这些原木色的架子可以作为放置一些纪念品、奖杯。好，我们先来看这个卧室的风景也是无敌的它2面都是大的窗子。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往里走有非常大的一个步入式的衣帽间。好，这个是套间里面的浴室、卫生间，可以有浴缸
旁边也可以看到风景哈，真的是视线非常好。好，转过来呢，这个是第二个带的第二个卫生间，所以男主人女主人就不用特别忙的时候抢厕所了哈，可以一人使用一个，非常的方便。好，接着这个是整个2楼最小的一个房间，那么这个小房间有一个小彩蛋呢，跟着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大家能找到惊喜是什么吗？看来无论是西人还是华人哈，这个安全意识都非常的强劲，所以墙里有一个小彩蛋。好，从这间房间出来，下一间房间就比较宽敞了。那么我们可以看到主人的布置哈，这个是一个非常底蕴的家庭。好，这个布置成了一个办公的空间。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它其实设有衣柜，这个也可以布置成一间卧室，完全没有问题。好，我们穿过走廊，来到另外2楼的另外一面。好，首先呢，这个是一个公共的卫生间。好，我们可以看到可以淋浴哈，面盆马桶都已经配得很齐备了。好，这边呢是另外的一间卧室，我们可以看一下同样的衣柜。好，这个风景同样的非常开阔，很舒服。好，接着我们来到只用10多秒的电梯就能上到屋顶。这个呢是一个在夏天哈，它会有非常漂亮的家具，那么你可以开 party， 可以烧烤，然后可以欣赏这完全没有遮挡的风景。好，我们一起来看一看 Middletown 漂亮的景色吧。这个是我们的顶楼的 party room。好，接下来呢，来到1楼，1楼同样有一个室内的 party room。在冬天的时候，如果你要宴请亲朋好友，那么这个房间就非常舒服你看它配有厨房，里面有水台、有灶、有冰箱。好，户外有2个大的烧烤炉，非常宽敞哈，这个可以容纳100人左右了。好，接着1楼有非常这个可爱迷你的一个健身房，因为整个大楼就有17户哈，所以这个健身房足够用了，它设备却很好，可以看一下。好，接着这个是会议室，我们都可以订来用，这些都作为公共的设施，都可以免费享用的。好，这栋大楼还有一个亮点，就是它的安保特别好，而且特别富有人情味儿然后这个是车库，正对电梯，非常方便。它的值班的人员呢会帮你提东西哈，你买了再重的东西都不用担心扛不动，他会帮你送到家。好，谢谢大家的订阅，欢迎订阅、关注、点赞哦，谢谢大家，下期再见。